们都是你的粉丝哎。你笑什么？好帅啊！不天天见吗？又不是今天第一次见。天天见也帅。怪女人犯花痴的时候真是没脑子。小雨，今天这样的一个局面是你造成的吗？你知道他在追求你，你为什么不拒绝他，不告诉他你有女朋友？对啊，你不是只有姐姐吗？你姐姐反正算是刻意的隐瞒了。刻意的隐瞒？对，确实之前是我欺骗了，我确实有女朋友，这个小慧是我交往了4年的女朋友。是现女友是吗？对，对不起。我现在发现的一点是什么知道吗？在他身上有一种性情叫什么知道吗？叫惰性，也叫懒。他这是从他骨子里带出来的，他依靠别人依靠惯了。我绝对不是一个懒的人，我有自己的上进心。嗯，而且我也平时空闲的时候我也会去不停的去打工去兼职。但是我觉得大学这几年不能光靠打工去浪费，我还有要学的东西，我有我自己的理想，我必须为我的理想去学习去积累经验。我不是那种吃别人软饭长大的。所以作为一个男人推心置腹啊，我承认你很帅啊，一个跟自己相处了4年相濡以沫对你有情有义的女友，另外一个是富有美丽却对你非常热烈的追求者，就这么两个完全不同的女孩，你到底更偏向于谁？你喜欢谁？嗯，其实刚开始和小慧交往确实感觉都特别好，但是一年前玲玲出现确实是动心了，因为她条件好。如果他比小慧还穷，你会爱他吗？会吗？会吗？可能不会吧。他的目的就这么强，我就要靠别人上位。但我觉得这是一个很现实的问题。我觉得现在大家应该都知道，想自己创业应该是非常难的，需要一定的资金。是我可以自己奋斗，但是有捷径。相信大家，我为什么不会选那个捷径？我为什么不选那个捷径？你可以用自己的灵魂交换自己的前程，但是如果你是单身，你可以这样做。
那是你选择的方式，虽然这种方式我们认为很不耻。你选择了财富就选择了财富，就别去想爱情，选择了爱情就别想去选财富，用自己双手就奋。但问题是你是有女友的呀，当初他单身的时候他做了选择，就是一个在打工的小慧，那个时候可以给他提供资金上的支持，现在小慧提供的这些他看来已经太少了，那么他已经遇到能提供更多的人了，所以他准备马上跳槽。小雨他要的应该不是钱，他要的是一个机会，可能他家境好，靠他的父母的那个平台，他需要一个更高的一个平台，要一个机会。但是这个机会如果说拿自己的人格来做那个交换的话，我宁可不要，我要他干嘛？他不见得说选择一个条件好、家庭比较优渥的人呢，就是想要走捷径。有的时候呢，只是想要让自己不要增加负担。他想做事情、想达到目的，不择手段去交易的话，他在事业上也不会成功。这是人品问题、人格问题，不是手段问题。所以他在未来的日子里是得道多助、失道寡助，没有人会愿意跟他成为合作伙伴。很显然。他对于金钱比爱情更看重，请问两位女生，是不是觉得今天更加了解小雨了一点？请问你，听了他的这句话，作何感受？我一直以为他是一个有梦想的男生。可能看错了吧，小慧。其实我知道今儿来肯定会是这个结果，但是。那你为什么还要来呢？其实我今天是不想来到这里的，也不想把事情搬到这里来解决。但是既然小慧决定要来这里解决这件事儿，我必须要来负责任，不能让她自己一个人站在这里，所以我必须要来承认错误。小慧要放弃告白吗？不放弃。愣是要把她托付给她是吧？你愿意吗？不愿意。她都不愿意了还不放弃？不放弃。小慧坚持要告白，那接下来就是她的时间，我们把舞台交给小慧，接下来是小慧的告白时间。你站上。可是你知道那街上是因为你在我背后。
他们说我就是看错你了，是吗？以前的你不是这样子的。对不起。谢谢你这么多年。